是什么力量让台湾这古老的高山民歌传唱到远在千里之外的异乡？这一切都是来自慧理法师的一个善念，一念之间带给许多生命新的希望。在世界上多数的救援团体努力下，非洲的贫穷、非洲的落后、疾病等等持续不断地被报道。这个问题为什么多年来一直无法解决？其实非洲是没有人要去的，那我也觉得为什么我是一个台湾人，我为什么要帮他那么远，我为什么一定要帮忙他，我也自己也很纳闷。好，因为身为一个学佛的一个学佛的人，我从来都没有听过任何一位法师或任何一个团体在提说要把佛法传入非洲生活非常艰苦的地方，竟然慧理法师愿意这样带头去做。这是一条非常辛苦的路，因为不是东京，不是巴黎，而是非常偏僻遥远的马拉威、辛巴威，这让我觉得非常的感动。长期受佛法无缘大慈、同体大悲的熏陶，慧理法师用开阔的胸襟回答了这样的问题：台湾即使再小，不能用地理上去说这台湾，应该就是说你能够把台湾的文化、台湾的信仰或者这种传统带到哪里，哪里就是台湾了。在佛光普照三千界、法水长流五大洲的一个理念之下，所以我当时就自愿到非洲去，到乡下、到部落里面去，到处都是孤儿啊，确实是很严重的一个问题。我们常常想，假如我是他，那我怎么办呢？所以这个也是一个我们促使我们继续要坚持要持续做这一份事情的一个力量。慧理法师再深入非洲，确实了解问题的根源后，除了救济、养育之外，计划从根本入手，着手教育，把在地球上保留最完整的古文明中华文化传授给非洲，期待他们获得知识之后能够自己改善非洲目前的窘境。借着这些中华文化的儒家的思想佛教的这些基本的一个概念，那么推行下去呢，建立他们的家庭观价值观、生命观让他们呢能够呢跟这个世界来，跟这个国际来接轨，跟现代来接轨。真正长长久久的、天长地久的，就是信仰、文化、语言、文字这些东西，要把中华文化佛教信仰，把我们所使用的语言文字包裹在一起，那么交付给这些孩子，让他们能够把这些东西都传承下去。我还没了解佛法的时候，在非洲，我在想为什么慧理法师有去非洲，为什么他愿意帮助我们？我那时候没有学到佛法，所以才觉得奇怪，因为他从那么远，台湾那么辛苦，每天在帮助我们的那个兄弟那边。我们知道师父他很辛苦，每天飞来飞去，就是为了把佛法传到非洲去。所以我希望我会发扬师父的愿望。所以如果我回国，我要跟师父在一起帮助师父，把佛法传到非洲，让非洲人了解佛法，让他们了解因果，
就是如果我们会把非洲人了解佛法，我觉得我们会让我们的非洲慢慢进步。多年来持续的关怀，非洲大地慢慢也开出乌金的莲花，有如地狱般的焦土浴火重生。最重要的就是能够把佛法带给非洲人，让非洲人呢，对生命、对宇宙有一个新的认识新的了解。只要有理想有目标有这个志愿愿大力就大。阿弥陀佛。在天涯海角，不论我们是欢喜或悲伤，当我们再次听到这熟悉的旋律，我们会感到无比的温馨与自豪，因为那里有一群来自台湾的同胞，默默地奉献与世界做朋友。每一只蝴蝶鼓动翅膀，就改变整个世界的气流；每一个人的欢喜付出，就能创造出全宇宙的美好。我们从事的是一份传递幸福的工程，欢迎您加入我们这个幸福的行列。真心关怀，爱心支持，您的一点爱心，他的满心感激。请将爱和希望的种子，散播在世界最需要的地方。让我们成为他们梦想的翅膀，请支持 ACC。